我是布朗魔女云曼，自从抽卡抽出野男人变成真的，他就一直在干涉我的工作。片场哪来那么多蛇呀？竹九音，你给我收敛一点，你一个游戏 NPC， 我怕不怕吻戏你根本管不着。你要知道，蛇的嫉妒心可是很强的。你不是龙吗？不重要，反正都喜欢缠人。难怪曼姐今天带来的助理这么帅，原来是男朋友。好想骑上逃走啊。那有男朋友了？在哪在哪？不是的，确实不是，我只是他随便养的野男人而已。